剛才那個人忘記了你們的 order 所以我麻煩再說一次啦 這個哥哥平時喝過五個今天頭一次去試試你的地奧冰記得啊五嚿冰啊一又四分之一茶缸的糖或者是兩匙羹半的黃糖你給小心你要你的兒子平時是吃開兩粒生熟蛋的今天呢他非常開心這位太太是呢我是羅賓白加加白德記得啊不可以笑得這麼濃<笑> 忘记，唔好再忘记。TOCOVID Vitality，有益于维持大脑健康，激活大脑，补充精力。加多一杯茶打你啊！你记得啊？你快啲去三楼攞个生食蛋噶。你唔知点？你过去三楼。你又啊？